打呼有时候可能不只是单纯的打呼声而已，严重时还有可能是一些心血管疾病，甚至会让你一觉不醒。那睡眠呼吸中止症呢？医学上是定义呢，成人在睡眠期间每小时有出现5次以上的呼吸中止，或是吸气量下降，每次持续10秒以上。那现在之所以我们会这么重视呼吸中止症这个疾病，主要是认为会导致人体长期处于缺氧跟睡眠品质不好的状态，长久下来呢，还会让你白天怎么样都睡不饱，精神变差，记忆力跟专注力都下降，甚至呢会导致高血压、糖尿病、中风，甚至猝死的可能性哦。你身边有打呼的亲友吗？欢迎来上喜美皮科中心，提供您全方位的睡眠呼吸评估。